在边境目前在虽然对于入境之后的社区防疫我们有做了一个调整，但是我们在边境你要登机前你还是要有一个48小时内的 PCR 检测，落地在机场端的时候还是要做深喉唾液的一个采检。居检的措施是7天加7天，就是7天的居家检疫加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。那我们现在从明天开始的3加4是我们原来前7天就7天的居家检疫的一个调整，所以我们调整成3天的居家检疫4天的自主防疫。那我们原则上我们维持你可以选择1人1户或到防疫旅宿去，那原则上我们是在同一个居检的地点来完成。后面的4天自主防疫是第一个原则，是一个非必要不得外出的一个状况。那第二个是你要有阴性快筛的结果，那你才可以外出工作或采买生活必需用品，而不是让他可以出去这个参加活动等等。我们所以那全程要佩戴口罩，保持这个社交距离。那商务履约的时候的上班啊，包括参访、演讲、开会，那你可以。那这一块呢，就必须全程佩戴口罩，也保持社交距离。那商务履约的部分，他为了要去做商务的工作，那我们特别对于这个到餐厅去的时候，如果是在独立的空间，独自或跟特定的对象，就是你商务履约工作上的需要，那你可以共餐。那建议应该要有隔板或要维持必要的这个社交距离。我们昨天新增的本土病例有66,119位，那当然是比起我们昨天宣布前天假日的数目比较多一些，那当然是因为前天假日的关系，所以说病例数比较少一点。那境外移入的病例昨天有新增的70位，那死亡的病例有123位，看这几天数目是看起来是都差不多。好，今天新增的中重症个案是285位，那其中172位是中症，113位是重症。目前的这个轻症无症状的比例仍然是 99.63%。死亡的123位当中，119位有慢性病史，79位没有打满3剂的疫苗，那其中没有接种任何1剂疫苗的占48位。那年龄超过80岁的长者有64人。那我们今天死亡的123位个案当中，年纪最轻的是这个40多岁的，总共有6位。那从今年1月1号到6月12号为止，确诊的工作人员数是7972人，这里面是包括所有的长照机构、护理之家，还有精神照护复健的机构，以及我们社福的儿少生障老人的这个社福的住宿型机构。那确诊的住民人数到今年1月1号到6月12号为止是30,420人，其中中重症送医的从4月1号开始送医的部分是2665人。那确诊个案送医以后死亡的人数从4月1号到6月12号的累计数是616人，那6月1号到6月12号的一些新增死亡人数是264人。